众大家好，欢迎收看亚洲变化。今天还是为各位观众带来两个主题，分别是习近平拜登决定亚洲新秩序，二战格局酝酿大变化。第二个，为各位观众介绍上海餐饮业不堪亏损偷跑，上演食堂谍报剧。我们首先还是来关心啊，习近平在参加金砖领袖峰会的时候不点名批判美国扩张军事联盟，而且呼吁发展中国家尤其是国际社会共同反对霸权主义啊。习近平昨晚以不点名的方式批评俄乌战争背后的美国因素啊，这可以说是第一次把中美的以前的分歧还没有那么大，但是随着拜登的亚洲之行，习近平可以说是利用，而且拜登马上也要到欧洲参加北约的峰会以及 G7 的开会啊，在这之前，习近平利用了这个金砖峰会的这个场合啊，对于美国展开了抨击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俄乌战争以后啊，基本上破坏了二战以后形成的一个欧洲的秩序。那在亚洲呢，现在也产生了急剧的变化，可以说习近平跟拜登啊会共同来决定这个亚洲未来的新秩序。那我们先来看看习近平是怎么样说的。习近平他批判美国迷信实力地位，扩张军事联盟，以牺牲别国安全谋求自身安全，必然会陷入安全的困境。那他还这个表示啊，霸权主义、集团政治、阵营对抗不会带来和平安全，只会导致战争的冲突。这一次乌克兰危机再次给世人敲响了警钟，迷信实力地位、扩张军事联盟，以牺牲别国安全谋求自身安全，必然会陷入安全的困境。而且他还在俄乌战争以后啊，从来没有那么公开的，就是表示对于俄罗斯的制裁，尤其是美国为首的欧美国家对于俄罗斯的制裁是回旋镖双刃剑，把世界经济政治化、工具化、武器化，利用国际金融货币体系的主导地位肆意制裁，终将损人利己，损人害己。那习近平还强调，当前一些重要产业链供应链遭到人为干扰，大宗产品价格高位波动，全球通货膨胀居高不下，国际金融市场持续动荡，世界经济复苏势头不断走弱，对此各国要加强宏观经济政策协调，防止全球复苏进程放缓甚至中断。所以我们来看，就是从习近平的这个发言呢，从这个区域到全球，而且也有地缘政治的这个考量啊，还有就是也是针对啊这个美国提出来的亚太经济框架、印太经济框架做出这个回击啊。所以这一次这个可以说习近平的这个发言呢，多少表现出来中美关系这种在政策上和情绪上的对立。另外金砖机制啊，我们都知道是由巴西、俄罗斯、印度、中国四国在2006年成立啊，而且在2010年接纳了南非啊，所以也算是发展中国家或者是比较不同于欧美国家的一个代表啊。那面对中国可能利用金砖峰会建立替代美国主导的全球秩序的平台，彭博社昨天就引述印度官员的披露啊，印度说这个他不会在这个金砖峰会上面呢 发表任何反美的声明啊，因为现在中俄这个都联合起来啊，希望能够用这个金砖峰会啊来发表对本身国家利益有益的这个声明啊。那
中国外交部长王毅今年五月主持金砖会议外长视频会晤啊，提议了启动金砖扩大成员的进程，而且要探讨扩员的标准和程序啊。那我们也可以看，就是这个金砖会议会否会扩员啊，会扩怎么样的哪些国家？而对于啊这个北约啊，即将开北约这个特别峰会啊，以及G7 呢，他们形成的共识啊，到底会有怎么样的一个影响？那为什么会说习近平跟拜登会决定亚洲新秩序呢？我们从两个地方可以看得出来啊。第一个就是在于台海啊，台海的议题啊，是习近平跟这个拜登啊，不管是在峰会上面，而且还有各自派出的代表，也就是杨洁篪跟沙利文啊，主谈的焦点之一。那最近这个杨洁篪外交系统包括军方都特别的表明啊，向美方表明台湾海峡不是国际水域啊，这个议题慢慢现在正在发酵，还会继续的蔓延啊。那这个可以说是二战以来啊，一个可以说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变化。我们要知道二战包括这个朝鲜战争啊，也就是韩战啊，那会形成了形塑了二战以后的一个亚洲的秩序啊。那我们现在知道俄乌战争呢，已经打破了从二战以来到冷战所形成的一个这个冷，还有包括冷战后啊，后冷战的一个欧盟欧洲的秩序，但是在亚洲呢，亚洲的秩序也慢慢的渐次打破。另外还有一个第二个方面，就是俄罗斯跟中国都派出军舰了，就围绕着日本在转圈了。这个也可以说是因为日本是美国最大的盟友啊，对于亚洲，美国的这个亚洲，尤其是二战以后形成的秩序啊，影响非常非常的深远。尽管当时日本是战败国，但是现在可以说是整个角色逆转了，包括这个七九年以后啊，这个从中美尼克松访问中国以后，慢慢中美和解啊，在亚洲形成了这个中日还有美国合力对抗这个当时的苏联的一个格局啊，现在全部的面临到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变化，所以从这个原先的俄乌战争到现在的亚洲变局啊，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包括习近平昨天晚上在金砖会议的发言啊，可以说对于他口中的老朋友拜登啊，越来越不留情面了。那在台海，在日本，我们都已经看到了这个军舰的绕日，以及台海这个国际水道或国际通道，或者是不是这个国际通道。包括这个中国的媒体啊，也表示这个不能够让美国再继续的这个可以说是借由通过军舰通过台湾海峡来支持台独，所以这方面这一个亚洲的这个变局啊正在酝酿，最后的结果呢现在还不晓得，可是我们已经知道了俄乌战争啊现在已经破坏了二战以来冷战，或者是包括这个冷战后所形成的一个格局啊，亚洲现在也积极的，或者是在正在酝酿，各种的因素都在不断的变化，这个是最重要的一个看点。另外，接下来我为各位观众介绍，就是大上海的唐石啊，发生了这个谍战剧啊。那怎么说呢？是联合早报这个发自上海的报道指出啊，夜色沉沉，路旁一家这个酒馆啊，透出昏暗的灯光啊，服务员坐在门口啊，低头刷手机，看到有顾客走上前来，服务员抢先开口：“我们不开放堂食啊。”这个话中有话啊，顾客压低了嗓门，他说：“我姓吴，打电话预约过啊。”服务员在手机上面翻查过后，小声的跟他讲：“请跟我来。”所以一行人呢就进了店里面，就直接上楼了，眼前豁然开朗，二楼
灯火通明啊，一桌桌这个谎筹交错，个个谈笑风生啊。也就是说，这一个联合早报的报道就把这个实际上这个堂食啊，现在在上海是禁止的，但是呢，很多这个业主呢，因为不堪亏损啊，所以呢，这个偷跑。那这个联合早报就把它形容，这个好像是地下党啊，街头的这个场景啊，如今却是上海堂食的真实写照。要在餐馆里吃上一顿饭啊，需要店家有铤而走险的胆量，暗度陈仓的操作，外加跟顾客心照不宣的默契。那上海解封已经三个星期了，堂食仍然是难如登天啊，只能够外带。除了市郊的金山、奉贤和崇明这三个区以外啊，全市其余区域依然禁止堂食啊，就是禁止内用啊。解封初期部分开放堂食的餐厅呢，过后也因为疫情有所反弹呢，又被勒令关闭啊。上海市的商务委啊，本周再度告诫，包括酒吧、咖啡馆等场所不得提供堂食，只允许外卖。这个对于很多人来讲是不太习惯的。原因是你这个早报也有讲了，不提火锅、烤肉、烤鱼等食物不适合外卖。那外卖食物口感不如堂食，因为热的、现烤的当然是好吃啊，价格往往还更贵啊。对业者来说，不能堂食也代表生意的锐减。但店面又必须继续开张啊，租金、水电、煤气费一样不能少，反而比封城期间的亏损更严重。那迫于生存压力，一些餐馆呢就悄悄的开放堂食，不仅跟监管机构玩捉迷藏啊，还要跟顾客玩文字游戏。刚刚有通关密语嘛啊，那以防被钓鱼执法，有个段子就写到，顾客问老板能不能堂食，这个老板就说不行，堂食只开放给熟人啊。顾客又问怎么样才能变成熟人呢，老板就回答我们现在就很熟了啊，意思就是说反正能堂食啦，只要不要被知道就好了。另外呢，这个令人哭笑不得的这个堂食段子啊，这个层出不穷啊。上海市民还总结出发掘堂食餐馆的经验之谈啊，首先这类型这个偷跑的餐馆呢，不会在市中心的大马路旁啊，因为太过显眼，容易呢被执法人员发现。相比之下呢，僻静小巷啊，是堂食餐馆的理想藏身之处啊。另外呢，和商场里的餐馆相比呢，有独立门面的餐馆受到管制较少啊，也更容易开放堂食，尤其是那些有户外座位或是单站上下几层楼的店家更方便打这个所谓的擦边球啊。不过要是餐馆就开在居民楼下的话，被举报的风险也非常高，毕竟一旦出现病例啊，整个居民都会跟着受牵连啊，当然也有许多的眼睛时刻的紧盯啊。所以打听堂食的说法啊，也有讲究啊，直接问能不能堂食，多半当然得到否定的答案了，但可以问老板了，打包食物以后啊，能不能坐下来休息一下？有些老板就会答，那店里座位就借你坐一会儿吧。有些老板会让顾客到角落里休息啊，而且他交代，如果有人进店检查，你要拎起食物就走哦。早报的报道就表示啊，这个一番折腾下来啊，堂食的体验啊，已远不如期待中轻松愉悦啊！那一面要担心被突击检查，一面还祈祷啊，这个在场人员安然无恙啊，否则大家都得为作为密接被隔离啊。所以老板也不再鼓励食客帮餐厅打卡宣传，而是再三的叮咛啊，千万不要发朋友圈了、啊，说我们这里可以堂食啊，不然明天就要被封了。不过，只因为想要好好坐下来吃顿饭啊，现在在上海就非常难。那以防疫的角度不难理解啊，毕竟餐饮场所是病毒传播的高风险地带。我们都知道，在香港啊，就是因为有这个航空公司的人员啊，在跑去吃饭啊，结果
连带的造成很多很多的人感染了病毒、哦、所以当然这一个餐饮场所、啊、是被、密切关注的。现在但是现在联合早报的报道也为我们凸显了一个，就是、因为了为了生计、啊、所以一些上海的这个可能是小店主、啊、他为了 生计、啊、而且他的餐馆又不太显眼，又是上下好几层楼，他们就有这样偷跑的这个情况发生了。不过新加坡的这个经验、啊、是值得参考的。新加坡过去在两年间、啊、也先后实行过几轮堂食的禁令，那基本上我印象里面 有几个餐馆也会被罚、啊、尤其是开放了以后这个、有人不遵守、啊、因为新加坡有一个独特的规定，等一下我会为各位介绍。那去年在疫情最严重的时期、啊、三个月内两度的禁止堂食、啊、令新加坡的餐饮业者叫苦连天、啊、那亏大了，真的亏大了。那但是即便如此、啊、在新加坡每轮的禁令都不会超过两个月，而有很 很多的这个政府呢，因为餐馆它有如果是租的话它还会补助、啊、所以在上海多数如果比较起来，上海多数餐馆呢是从三月以中旬就开始暂停堂食、啊、现在是六月、啊、三个月有余、啊、而且这个现象直逼2020年初、啊、疫情爆发初期的这个记录、啊、所以上海一再延长的堂食禁令、啊、让饱受封城冲击的餐饮业者、啊、在解封后依然举步维艰、啊、有连锁餐馆的这个老板就预计、啊、在近一个月的话他的旗下一半的门店、啊、都要关门大吉。那就这边就有很多的业者质疑、啊、为何严格防疫的成本要由中小企业和个体户来承担、啊、所以堂食不仅是餐饮业者的命脉、啊、也是正常生活的一个基本的需求、啊、如果这个现状还持续下去的话，对经济和就业带来的压力、啊、和由此埋下的社会隐患、啊、因为这个跟太多人的生计有关了、啊、恐怕会不亚于疫情带来的影响、啊、那如何在防疫同时避免一刀切、啊、断了上海的餐饮业者的生计、啊、如果以新加坡为参照，上海也可以根据风险的等级、啊、因为新加坡确实是根据风险等级、啊、它开放堂食，它用这个比如说只能有三人进食，三人坐在一桌、啊、就三人，然后呢如果疫情稍微解开了他就开始开放五人然后八人，这样子循序渐进的。而你、熟识的人 他也有一个所谓的 social distance 的 social distance 就是一个社交距离、啊、他会一定要严格的要求、啊、包括在电影院、在很多场合都是如此、啊、所以在餐饮业上面的话，新加坡这个、根据用人头来计算、这个规定、啊、是可以、进行的。所以当时这个我还记得、啊、去、餐厅、啊、看到哎，三个人坐在一起就开放了五个人，到时候八个人，就马上餐饮业的那种兴旺的那个、气氛、啊、又回来了。所以、简单的说，上海的堂食、啊、开上演这个谍报剧、啊、实际上也是这些中小企业包括这个个体户、啊、不得不的苦衷、啊、另外就是我们知道这个上海的党代会、啊、马上就要召开、啊、后天、啊、官方届时会不会借此宣告大上海保卫战取得胜利、啊、是舆论关注的话题之一、啊，除了疫情清零，堂食什么时候可以正式的开放，让民众和业者不必为在餐馆里吃顿饭而上演谍报剧，也是衡量这一场上海保卫战是否能取胜的重要指标。好了，今天谢谢各位观众的收看，我们明天再会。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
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民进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民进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民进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打开民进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民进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民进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民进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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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打开民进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民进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民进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民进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明镜火拍，苹果博客名明镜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明镜火拍，苹果博客名明镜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明镜火拍，苹果博客名明镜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明镜火拍，苹果博客名明镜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明镜火拍，苹果博客名明镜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YouTube 频道名明镜火拍，苹果博客名明镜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明镜火拍，苹果博客名明镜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明镜火拍，苹果博客名明镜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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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明镜火拍，苹果博客名明镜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YouTube 频道名明镜火拍，苹果博客名明镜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 但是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明镜火拍，苹果博客名明镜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脸书 facebook.com。 打开明镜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明镜的观点或立场。 YouTube 频道名明镜火拍，苹果博客名明镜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打开民进电视，每次都是新世界。节目中言论为个人见解，不代表民进的观点或立场。YouTube 频道名民进火拍，苹果博客名民进火拍音频版，网站 www.minjingnews.com， 推特 @minjingnews， 脸书 facebook.com。打开民进电视。